大家好，我叫林，很高兴在 WikiTowns 上面跟大家一起分享我的家乡方言。我来自于河南省南阳市唐河县，唐河县位于河南省跟湖北省的交界处。我今天跟大家展示的是河南省的方言。其实河南省的方言它属于是中原官话，也就是北方方言的一种，跟普通话很像，但是呢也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河南省的方言虽然说都叫河南方言，但是呢河南省它有很多市，不同的这个市有这个不同的口音，比如说南阳市的口音跟郑州市还有洛阳市的口音都是不一样的。甚至南阳市的两个县城唐河县还有俺附近的这个桐柏县，两个县城的口音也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今天跟大家展示的就只能代表河南省南阳市唐河县这一块的口音。那大家都知道，在河南省方言里边最典型的都是中都不中，中都是可以行，不中都是不可以不行。那还有其他比较典型的，比如说天真热，坐空调屋里真带劲，这个带劲都是很爽很美的意思。还有比如说你在做什么，河南省的方言里边俺会说你给吃啥的，或者是你给抓的。还有比较典型的，比如说吃没有，吃饭没有，俺说你吃饭没有，吃饭没有，吃了都是吃了，没有吃都是没有。还有就是你有钱没有，在俺河南方言会说你有钱没奈，有的话都是有，没奈的话都是没奈。那除了这些以外啊，还有一些比如说一天当中的不同的时段，比如说早起都是早上的意思，上午都是前边，中午是上午，下午是后边，傍晚是点喝信儿，然后晚上是喝料。那这一天当中不同的时段跟普通话是完全不一样的。还有比如说动物的名称，比如说在俺唐河的方言里边，俺会说长虫叫蛇叫长虫，蚯蚓叫蜍蜴，这个牛叫牛，还有兔子叫活子，还有乌龟俺叫老鳖。那这些都是比较这个典型的一些方言，比如说还有一些小凳子，就是咱坐的那个凳子俺叫墩儿，还有站着蹲着俺叫这个gazuner，还有都是搞笑俺叫角帽。那唐河方言里边有很多可角帽的一些名称，还有一些可角帽的歇后语。我记得印象最深的是小学的时候，俺的数学老师也是俺的班主任，对俺们是恨铁不成钢，所以经常说你们呐真是猪八戒背着蓝桃子，人没人活没活，或者都是瓦罐养鳖，越养越到处，都是越养越后退，所以很角帽。这些都是今天说这么多，跟大家的分享也到此结束吧。那如果有机会的话，希望河南省的老乡，郑州啊洛阳市的老乡，可以在 WikiTowns 上面跟大家分享更多河南省的方言。那今天我们就到此为止，再见。